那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赛道终点线的设定。这个设定的目的呢，主要是可以让使用者知道赛道的单圈成绩。在工具列中，这边有个选项 Finish Line， 这里就是我们的赛道终点线的设定界面。这里有分 Function Bus 跟 Function Bus 2，差异是 Function Bus 是需要设定两个坐标点的经纬度。Function Bus 2是只要设定一个坐标点的经纬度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先介绍 Function Bus， 左边有一些各地的赛车场的坐标及终点线的经纬度，点选后呢，它右边就会出现终点线，这时候我们就 Send to ECU， 按确认，好，按确认 OK， 那这样就设定完成了。如果今天你的赛道没有在左边这些列表里，那你可以自己创造一个新的，按这个 Create New。OK， 那我们一样 key 赛道的名称，这里会要你设定两个坐标点，坐标点我们可以上 Google Map 去找，来，像这里就是力宝的赛车场，找到赛道的终点线后。输入两个坐标点，分别是终点线的左右边。那我们先点选右边，会出现一个赛道的经纬度，坐标点的经纬度。那我们把它复制，点一，然后再来找赛道终点线的左边，一样，它会出现坐标经纬度，复制。点二，然后按 Create， 这时候就会出现在左边。点选后，它这时候就会出现在你的视窗右边。一样按 Send to ECU。好，按确认，这样就完成设定。Function Bus 2的话，一样，左边也有它的内建的赛道的坐标经纬度。你可以直接选择，或者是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可以一样创造一个新的 Function Bus 2，只要设定一个经纬度就可以。那我们会选择赛道终点线的中心点来当作我们的终点线的经纬度。OK， 点选后，一样把它按复制贴上 Create。OK， 这样就产生了一个我们的力宝的一个坐标点，一样 Send to ECU， 按确认，这样就完成了我们的赛道终点线的设定。